I guess I'm going through a phase of feeling kind of low. I never leave the house, but I'm not home. Can't tell if I'm awake or living in a dream. A caterpillar drifting down a stream. And I just wanna fly away, but I can't seem to get my feet up off the ground. Everything is turning upside down. Maybe we're just butterflies. 这个是我用的折叠的软的水袋，这个是 Platypus， PLATYPUS。 好，我有三种尺寸，这个是2公升、1公升跟500ml。 好，这些是我买来放在家里 U 皮用的，因为怕如果说有坏掉、有破掉，临时就没有可以用嘛。不过呢，我用到目前为止用好几年了，就只有破过一个，就是有破过500ml的。好，所以这就是我平时在用的嘛。OK， 会用这个水袋的原因就是它很轻。OK， 我很多装备都是因为它们很轻，然后我就去学习着怎么去使用它。2公升是我有刚称一下，33克，1公升29克，500ml是19克，所以重量很轻。然后我去使用之后呢，又发现有另外一个好处，就是他们在因为有各种不同的大小，我在打包上面的就会比较好打包。譬如说，如果说我准备要带2公升的水行进间哦，我是用一个2公升来装，还是用一个1公升，然后两个500ml的来装，会比较好打包。我觉得是这一个。好，不管在我的空间的调配跟我重心的去抓重心都比较好抓。这个是我去使用之后发现的另外一个好处。另外一个好处就是，这样子的水袋它可以搭配我的饮食的饮水的习惯跟我装备使用的习惯。譬如说我有的时候会背这种胸背带嘛，那这种胸背带它的空间都不会很大，而我的饮水习惯是我在行进间其实是会尽量去控制我的饮水，所以在走的时候需要喝的水不多。像这个虽然是500ml，但是我通常都会装一半，就是可能250到300左右，然后我就可以把它放在我的胸背里，这样子大小可以放得进去。OK， 大小可以放得进去，然后呢，它也不会很重，因为我们的胸背它是单肩背嘛，很重的话这边走久了还是会很累，那就可以背装一半，然后就可以把它塞进去。对，所以我觉得它这个会有很多弹性。另外就是它的形状，它是像这样子扁扁的，对，它的保特瓶就是比较像这样子比较圆的。这种好处是，如果说我们的背包的侧袋，它的这边的布料是没有弹性的，那我们在外面装的东西如果没有弹性，它就会往内去压缩到我们背包的空间。如果说我们的背包里面塞得很满的，我们在外面再塞保特瓶圆圆的话就会比较难塞，但是如果是这种比较扁的宽的水袋的话就会比较好撑住，就比较不会挤压到背包里面的空间。好，这个是它的好处。其实除了上山的背包，我一般日常用的背包是用这个，这个是 BD 24公升的背包，它这个背包是没有侧袋的，那它前面有一个主袋。 OK， 那它的背包也是一样，是没有弹性的布料，所以说我就放在前面这一边，就比较不会去影响到背包里面的空间。这个是我觉得用这种水袋的另外一个好处。另外有一些额外的设计是，它这边是九座腰身的，所以我在握的时候会比较好握，就算是装满的话它也一样有腰身嘛。然后它的头有两种头，这种就是一般的平带头嘛，然
然后它也有那一种可以直接吸的那一种头，不过我之前有用过，就不是很好用，因为它在拉的时候会渐渐变得不好拉，所以我现在都全部都是用这一种一般的品牌的头。好，那这个就是有用的水袋。Through a chrysalis, love.